你醒醒，醒醒！你没事了就好。喜欢我吗？你喜欢过我吗？我喜欢上你了。我喜欢上你了。我喜欢你。后天就要结婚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后天就是你和婉莹举办婚礼的日子。我们从小青梅竹马，有未婚妻，不一定有多了解你。我不会拆散你和婉莹的，有这个答案就已经足够了。送你个新婚礼物，没准以后用得上啊。大不了等你们离婚呗。你结你的婚，又不影响我们彼此喜欢。喜欢你，你害怕了？我呀。快乐。新郎，你愿意娶你面前这位美丽新娘给你的合法妻子，直到永远吗？准备好了吗？